各位朋友们，你好，我是宪华。今天第一天开拍。好，上。觉得征途是热血，还有讲兄弟情义，我们就像家人一样，大家一定会很喜欢很喜欢这个电影，因为这个电影有很多很多 CG， 很多打戏，也有很多，对，猜对了，很多肌肉。上次露的多了。嗯，这不是故意的吗？木哥，你怎么伤口太抱歉？对，因为就是很不小心的，在开拍之前想要去练那个肌肉线条去打拳击，结果没有戴那个手套，没有保护，然后太用力碰打下去，然后这里塌下去，这里骨头像戳出来了，断掉了。来哦，手破了。到薇娅的感觉怎么样？我们现在在拍一个薇娅戏，然后是我就掉，然后对突然间爬上去，然后开动啊，给他有很多石头在下，所以我挂。我知道，对，就这样开到哪贴了？那个什么，现在就不会动。那个什么，到三十多。来，小范。就当时跟 Harry 一起在 Harry 哥一起在那个练骑马嘛，然后他就一个人在前面跑，然后我是一个骑马的师傅带着我跑，然后我妈还给我录视频，就录着录的我人没了，就真的是整个人飞出去，然后压在那个马下，然后我的右脚的有一点稍微有一点错位了，这还好，没有很大的受伤。摔过一次之后，我就有点不太敢去接近那个马。然后那个森哥，我们陈思诚导演就说，你拿这个去喂那个马，他就听你的话，然后我就去喂他。那个你喂他，拿个你找个筷子，从这儿插进去，然后这样，对，行，你就没事。不是我怕，别让我怕。你往后边捏一点。他不怕这只，他这会，他这脾气变暴了，往那边喂。摸着它就喂了，哎呀！哎呦，好紧张！你看，你别逗它，你给它，不怕。我不怕。你逗它生气了啊！给它，它生气了，快给它，快点。那个黑色的吧，这个是公的吧？但是我不敢，它那个它这只比较暴躁。黑的是母的，你给它，妹妹不怕。咬到你的手了，咬到你的手。不要。会自己。
啊，你试试嘛，不怕的嘛，小你就拿后面点嘛。拿后面一点就好。不是，你不要拿那么后面。拿不住啊，你不怕。龙凯，你快点。快伸到你！快！伸过去，给他。不是，你别让他一下都咬走。不是，怎么？对吧？胆子还蛮大。哎，嘎嘣的人让我打。但是我不敢了，我就跟给他吃前面那一块。是吗？不给你。对，因为那个马的话，你要跟他先去有一点交流，他就会听你的话。就是那个马会感受你会不会骑马，你要不会骑马，他就欺负你，他就不听你的话。啊，你要会骑马，你两脚一蹬，那个马就知道哦，这个人会骑马，然后他就很听你的话。大家就看我们这些动作，就会发现就很狠啊，而且也很有力量感。其实我第一次到现场，我就完全吓到我，因为我看那些道具啊、衣服、服装，我自己感觉我就像一个在一个游戏里面，就非常有想象力，然后非常奇观。其实对我来说，这个电影啊，是我第一次啊演有打戏的电影。拍之前，我有做很多运动，然后很多就准备了训练了很多，一部分都是在沙漠拍的。那时候好像不到40几度，然后也一直晒，所以我们一般的时候是穿衣服，然后我们脱的时候就是全部都是湿的。然后我还记得有一次，这个就是哦，大家很好奇吧？这个哦，这是我的真头发，这是一个头套，可是我的头套只有在后面，这里可是我还记得我们拍完以后，我们一次就把那个头套摘了的时候。就全部是就是汗流出来，可是虽然很热，可是我就一直想就把这个戏一定要拍好。其实那个热对我来说就是给我让我演的好像演的更自然啊，因为很多时候就是流很多汗，你就会进那个角色，我说会更有力气这样子，所以其实还不错。里面有蛮多的电脑动画特效的部分，但我觉得跟之前我拍的一些作品来说呢，这个算是不用这么的去想象这么多，因为呢，我们的美术陈设其实把很多现场的景都已经给搭得七七八八了，唯一可能就是比较看不到的就是那只龙。我觉得我们兽王谷那一场戏我就觉得非常非常棒因为第一是有一个很大一个龙就觉得那个龙真的很厉害虽然我们拍的时候就非常复杂可是就是一半就是 CG 一半是真的有一个龙在那里，因为我们一直跟那个龙就跑啊打啊而且也在抢他的那个兽头蛋，所以我觉得这场戏一定会很精彩。所以这个电影很特别的一个部分就是有一场戏就都是在铁链上的，很恐怖，因为很高。其实我们在拍那场戏的时候其实确实很困难。拍铁链那个，首先我觉得美术陈设做的真的很棒，然后那些铁链啊周围都是搭出来的，对，然后它实际上是有高度的，真的有高度，所以我们要爬高台爬楼梯再上去，然后虽然有威亚护住，但是呢你要感觉到是真的在平衡，所以那个威亚没有给你太多的一个支点，你真的是要靠自己的平衡，所以真的很蛮难的。然后你要平衡，同时你还要有挥的动作，你想想看啊，你一挥其实你的平衡就会失去了，你要再找回那个平衡再做下一个动作其实真的很难，那个很锻炼你的核心还有你的下盘的那个肌耐力，所以拍完一天呢，哇，整个人就很累，真的要虚脱。大家看这场戏会非常非常哇哇！我跟东哥其实在现场就像两个小朋友。
开发了五个，五六次。你说一个，他说你在这是浪费大家的时间。那天吃的时候，这个不是五六次啊，人都很胖啊。你再来一个，再来一个。我有肉吃，他说你浪费你爸妈的基因生的那么矮。视频啊？对哦。哦呦。跳个舞。再来。跳一段。再来一次。好。视频就是要给一点动静。我有听过你的 B-box。你要放慢，所以就看起来像。加点音乐。征途是有很多的玩家的，是很好的决定，很好的尝试。观众需要的是新的东西，我们拍出来的东西可以满足玩家的期待的话，我觉得对我们演员来说是很有满足感。我的周围有很多人在玩这个游戏，这次真的很荣幸演那么重要的一个角色。其实有很多压力，我是不想让他们失望，因为有那么多人在玩这个游戏，我知道也有很多人在期待这个电影。我觉得《征途》就是一个很热血的动作电影，可以说是一个人生的征途。欢迎三哥上星，谢谢。花儿呢？真的杀青了，那个特写是吧？好，好像在颁奖啊。恭喜你最佳十大杰出歌手啊，拿奖了你啊！颁奖。谢谢，杀青了，特别的开心。对，你想说？日子终于熬到头。现在什么感受？其实还就是之前就一直想说赶紧杀青，但其实真的杀青还是有一点的不太适合。收工了，来一个道具。拍完了。